现在我们要煮饭喽。对，好，就把这个蒸螃蟹拿出来，来放锅，就把米倒进去。三杯米。对，胖嫂，你可以帮我拿那个上汤吗？菇的汤吗？还是鸡的汤？两个都要，先拿鸡的。都要，先拿鸡的，来，鸡上汤。我们倒进这个了，啊，它剩下的米可以停。搞定。鸡汤一半，菇的汤也一半。好，一比一啦。对，一比一。记得哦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沙哈，所以要记得这样子做。好，好了，这样子，我们就把它倒进里面，加入白米中，到这边刚刚好。对了， okay. 就看到这边。OK， 还没放锅之前是放奶液。嗯，对了，大概四个叶子好吧？还有这个香茅，香茅。其实，在饭里面放这个斑斓叶和香茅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点子，因为斑斓叶本身很碱性，可以抗尿酸，它有抗癌的这个效用。嗯，那平时煮斑斓叶水来喝，其实也非常好。那这个香茅又可以祛湿，可以止痛。有很多消炎的作用，我们就把它给放进去。还有姜片，几片？三片吧。一、二、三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把它的这个放锅放回里面了。还差最后一个步骤，你记得吗？我们还有那个蒸盘。对，对，调好的鸡肉全部放到这个蒸盘里面去吗？对，所以是一锅煮啊。对啊。哎呦，其实方便，很好。对，我们就放一点辣椒丝跟姜丝。这个只是提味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你知道他们在做什么吗？我知道，他们要，好，这样子呀，盘准备好了，我们就放上这个饭锅。可是我没有看过这样的做法，两个at the same time，所以很简单，我们就按这个钮，多久？按到 synchronize cooking 哈，饭跟肉一起 synchronize 来煮，我们就按开始就可以了，45分钟。当我们在等的时候，我们要准备它的酱。是用什么？是用姜、青葱，还有葱，是不是？今天你们是青色的，就叫做对了，没错。香槟牛，你真的是很厉害。如果我们是红色的话，就做辣椒酱。蓝色的是什么酱 ？Blueberry sauce。是是是，好说好说，要切断，我只要青色的那一方面，白色的都不需要，再切成三，好，放进去。嘟嘟嘟嘟嘟，还有姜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应该讲一道公道话了。好说，他们就是这两个就是最合作的一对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们分工合作嘛，对，做得很好，而且你也看见他进步很多了。哦，你有看到？奇怪，为什么我看不到啊？我需要一点水。